各位好，我今天要介绍我们的参赛作品 Skype 讯务解析工具。那此项作品参加101年通讯软体创意应用竞赛。那此项作品的主要功能是能够抓取到网络上的 Skype 封包，那将这些封包经由解密跟解压部分呈现在 Wireshark 上面。那 Wireshark 是一个网络分析工具。那透过 Wireshark 你可以知道你现在从你的电脑出去跟进来的 IP， 那测录在 Wireshark 上面。那 Wireshark 以往用 Wireshark 去测录 Skype 的时候，并不能分辨出哪些封包是否是 Skype 封包，更不用说是经由解密跟解压的动作。那透过我们的 Skype 讯务解析工具，能够将 Skype 封包辨识出来，然后呈现于 Wireshark 上面，然后将这些封包里面的 data 经由解密跟解压，同时也呈现于 Wireshark 上面。那待会我们会进行我们的作品 demo。那我先介绍一下我们的 demo 环境。那首先是这台电脑，这台电脑装有我们的 Wireshark， 并且装有我们的 Skype 讯务解析工具。那它也同时装有 Skype 的部分，然后它的上网环境是用公众 IP 上网，也就是固定的 IP 上网。然后这边可以看到它的 Skype ID 跟公众 IP 的部分。然后这台电脑同时也装有 Skype， 那是用无线网络上网。那这边可以看到它的 Skype ID 跟无线的公众 IP， 跟在无线网络环境下面的私有 IP 的部分。那这台电脑同时也装有 Skype， 表示它是用固定 IP 上网。那这是它 Skype ID 跟公众 IP 的部分。那待会我们进行 demo 的时候，这两台的 Skype 是已经在上线的状态下，然后并且是这台 Skype 的好友。那这台电脑的 Skype 会先是 offline 的状态下，然后在 offline 状态下，我们先开启我们的 Wireshark。那 Wireshark 在开启的同时，会同时载入我们的 Skype 讯务解析工具，那进行测录。那同时，接着我们会将我们的 Skype 进行登录。那登录过程中，我们的 Skype 会跟他的好友先进行他的好友通讯，然后以便去确认说他好友是否在线上。那进行的通讯过程中，它会有一些 IP 的传送跟接收的部分。那 Wireshark 会将它的封包给测录下来。那测录的过程中，会透过我们的 Skype 讯务解析工具，将这些Skype 封包呈现于 Wireshark 上面。那透过我们的 Skype 讯务解析工具，将里面的 packet 的 data 的内容经由解密跟解压部分呈现于 Wireshark 上面。那接着我们请我们的 demo 人员来进行 demo。那我现在就来实际操作这一套工具。现在 Wireshark 已经开始在测入封包 Skype 账号登录。从 Protocol 这一部分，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很清楚的知道哪一些是 Skype 的封包。这样透过我们这个工具所提供的筛选指令，我们可以得到，像是这个是那个 Skype 登录的时候跟登录伺服器做连线所传送的封包。我们再透过 Wireshark 它本身所提供的功能 ，follow TCP stream， 之后我们就可以得到一整串的资料。这里所看到的封包是 Skype 它原始资料，之后经过我们这个工具实际的去把它规划栏位，之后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知道它所夹带的到底是什么内容。像是这个 Skype packet number 就相当于是 TCP sequence number 一样。那么 Skype 它的 UDP 封包有很多种类型，之后它如何去判断说它是哪一种类型，就是由这个 Skype function 去得知的。那第三个这一个 Skype IV 就是 initial vector， 就是 Skype 这种就是用 RC4 去做加密，之后它要产生金钥时候的其中一个那个种子。Skype packet CRC32是它核对那个错误侦测，
的一个资讯。由上面我们可以知道 ，Skype 它是有经过应用层的设计之后去弥补那个 UDP 它本身这个机制的不足。Data 这个部分它是有加密过的，我们没办法知道任何的资讯，但是经过我们这个工具去做解译，这个是 RC4 解密。接下来这部分是经过解压缩，从这里我们可以得知到，这一个封包它就是说，我们在登录的时候，使用者会向 SuperNode 去传送好友的 ID， 之后去询问 SuperNode 他们的资讯。那我现在来介绍那个资讯汇整的名单，点选工具列的 Tool。Skype Information List 之后点选这个 Update 键，我们可以得到它现在截取封包最新的资料整理。之后从这里我们可以得知到说，我们这个本身使用者他的 ID 以及 IP。ID 是 BIT827，BIT827，之后 IP 是136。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验证一下我们这里面的内容，好友的 IP 是否有正确。左边这一台是用无线的方式登录的，之后 Skype ID 是 BYT827，Public IP 是140.118.122.130，Private IP 是192.168.1.47。之后我们来对照看看，没错，正确的。那么左边这台是用固定 IP，Skype ID 是 TBY827，Public IP 是140.118.122.138。我们再来对照看看，也是正确没错的。因此我们可以证明说，我们这个工具它所得到的这个 IP 是正确无误的。之后我们也可以，我们可以从这一个名单里面得到它重要的资讯。这样结束。